大兜啊，就这一个盒饭整成这馋这样，这口水、太磕碜了，口水淌哪儿去了？转过来，你看这手到这儿了，淌这儿来了。那嘴巴是跟谁干那样啊？你太厉害了，真的，你太有才了，好像啥也没吃过似的。你坐直溜的，哎，对，你得等着吃。真的好像啥也没吃过似的。真没吃过啥，啥也没吃过。说的跟没听着似的。你看那出，吃饭吧，都是你坐直溜的。坐直溜的，哎。哎呀妈呀！